大家好，我是小杨。今天我们来到大峪河野钓啊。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在一条船上面，然后我们的钓位是选在船和岸的中间。一开始用拉饵拉了几十竿啊，没口。现在换回红虫试一下啊。漂亮！感觉好久没看到鲫鱼了，这鲫鱼还可以啊。也差不多有1个礼拜没钓了。新品种，MP。品种丰富。鲤鱼哦，今天是什么鱼都有。鲫鱼、鲤鱼、螃蜍、小白条、趴地虎、小麦穗，全了。哎，鲫鱼啊！给大家稍微说一下我们今天的钓位啊。我们的钓位今天离岸边比较近，水深比较深啊，大概在2.5米左右。我们今天用的是3.9米的杆子啊，1.0的主线，0.6的子线。我们继续啊。哎呦，吃不了点儿哦，要弄点这个话就了黑啊，弄成这样环境，干不了，那大太阳啊。这个有话剧，耍话剧，双飞鲤鱼，一条鲫鱼，一条鲤鱼啊。我们白天就以这个双飞来收尾了啊，给大家稍微总结一下啊。一开始用拉饵，一口没有，后来换成活饵了，立马就开始上鱼。给大家看一下鱼货。这边鲤鱼比较多啊，虽然说不大，但是过手瘾还是可以的。鱼货还可以啊。那我们现在稍微休息一下，吃点晚饭啊，然后我们准备今天晚上在这边继续夜战啊。那我们本期视频先做到这边啊，喜欢我们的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